Hello，各位亲爱的老师，各位亲爱的同学，大家好。是的，我拍开箱文呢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今天在晚上下班的时候呢，听到教育部通过了一个教学研究实践计划，我的下学年开始要做一整个学期的直播，所以呢，我就在完全不顺路的情况之下，去买了一个这个东西啊 ，NT USB Mini 啊，它是 Rode 的麦克风。各位现在听到的声音是Audio Technica。AT2020 USB 的声音，所以我想要换一个麦克风来试试看，是不是可以让我的声音更好听？我也不知道它的效果怎么样，我们就一边看下去吧。来，赶快打开它，打开它之后呢，基本上它是告诉我们呢，就是它是什么 Studio Quality 啦，它可以有耳机的输出啦，然后可以用 USB 这个其实蛮符合我们的需求的。所以呢，来吧，我们来看看它的内容物长什么样子哦。首先卡片其实没有用啦，我想既然是麦克风，声音是最重要的，对不对？来，残暴的打开它吧。本体快出现了，好像是一只残暴，好像是一只真的很可爱啊，就是一只小小的麦克风。那这只麦克风好重哦，拿在手上觉得有一点点重量。这是条耳机的声音吧，看起来好像是这个样子。然后有一个小底座，对不对？我先拿它的底座来试试看啊。这个底座藏在深处啊，好，残暴的挖出来。当然，它埋得非常好，它是长这个样子的。好像它的说明书上是说这是一个磁吸的底座，对不对？我们来看看它可不可爱啊？真的是磁吸的，好，吸起来，就这样啊。所以呢，我可以用这样的方式直接对着麦克风说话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我已经拆完它了。我们来看看不对，是应该来听听看它的声音。OK， 场景一动呢，您听到的是 NT USB Mini 的声音。我的参数呢调整的跟AT2020 USB 一样哦，输出都是75%，然后距离大概也是离我的嘴巴大概15公分左右的距离，所以各位可以听听看这样的声音。那它是透过 USB Type C 的线，这个界面其实蛮方便的，可是有个小问题就是它没有办法装这种很微的架子，它只能装这个。来，各位可以看一下。它的架子就是只能这样子放在桌上，有没有？然后很可爱的站在桌上啊！我现在远一点了，所以各位可以听到这个远一点的声音，顺便可以听一下，当我没有对着它跟对着它的时候的声音。我也不知道它的效果怎么样。总之呢，我自己还没有听过，待会儿放到 YouTube 上面，大家一块来听听看，这样的声音到底适不适合拿来做直播。